Hello， 大家好，我是 Jerry， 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当中。那这集的内容呢，我们就不走得太远，就在纽约皇后区法拉盛附近呢，找了两个赏樱的景点，那就跟着我们的镜头一起去看一下喽。之前呢，我们有带大家去到位于布鲁克林的日本公园赏樱花，甚至还去到了华盛顿赏樱花。然后我就有朋友说，难道自己家门口的樱花就不香吗？OK， 那今天呢，我们就带着大家去到我们位于纽约皇后区法拉盛华人中心附近的两个公园。那它距离法拉盛中心呢，都是只有10分钟左右的车程。Casina Park 凯辛纳公园是纽约市皇后区法拉盛社区的一个大型公园之一。公园内有个不算太大的凯辛纳湖，周围呢则是一些娱乐设施。南面是自行车道，接有足球场、网球场和棒球场。它的位置我想就不用在这边多做介绍了吧，如果还有不知道的，可以打开手机上的 Google Map 一搜索即可以找到。凯辛纳公园是凯辛纳走廊的公园中心，周围是绵延数英里长的园林区域，它们都为皇后区绿地的一部分。自行车道将公园西部连接至 Main Street，贯通康宁公园至爱丽坛公园。由于是属于公园的一部分，它经常会迎来许多的自行车骑手、慢跑者、行人、练武术的和打太极的爱好者们。要在这边提醒大家的呢，就是我们纽约的樱花每年的盛开高峰期基本都是集中在4月的中旬，当然也会根据每年不同的气温变化有1到2周的偏差。好，那现在我们来到的呢，就是位于纽约市皇后区法拉盛草原的可乐纳公园，同时它也是纽约的第二大园林公园。 Corona Park 在1939年时为纽约世博会而建立，前其身为可乐纳庄园，它占地1255英亩，拥有2大国际级的体育馆。美国第一届联合国大会就曾在此召开，以及1964年世界博览会也曾在此举办。 Corona Park 拥有许多值得一游的旅游景点，就比如这个硕大的地球仪 Unisphere， 它是一个140英尺高的不锈钢球，是当时专门为1964年时的世界博览会所建造的。同时它也曾是美国向世人展示自己已进入太空新世纪的标志。大地球模型旁的皇后区美术馆是1939年世界博览会遗留下来的建筑。同时纽约最大的人工湖 Middle Lake 也在该公园中。来到 Corona Park， 你一定不会觉得无聊，可以选择去剧院欣赏表演，可以和孩子一起在这边的纽约科学馆探索科学的奥秘，当然也可以自己散个小步，看看这里踢球或玩滑板的运动爱好者，都是一种非常好的放松方式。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一集全部的内容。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别忘了给我们的视频点个赞，并且分享给你的朋友。您的支持就是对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再见。